体型较大的隐翅虫，只要停在皮肤上，如果顺手把它打死，体液接触到皮肤就会又红又痒，甚至变成蜂窝性组织炎。那么医生就建议，现在正值隐翅虫出没的高峰期，遇到它赶走就好。若是被体液喷到，要立刻用清水冲洗。外观像蚂蚁，橘黑相间的小虫在蜜蜂袋里面爬来爬去，生命力旺盛，看似体积较小，但可别小看它，因为它是昆虫界的隐形杀手——隐翅虫。这种虫它本身它不是妖女，它本身就是说，它虫如果停在你身上，你这么一拍下去，你还会揉一揉，对不对？我们习惯都这样，所以你一拍下去揉一揉，这个地方它就产生了皮肤发炎。为什么？因为它从这个隐翅虫虫体本身有一种毒素啊，毒液，这个毒液会引起皮肤过敏。原本不常出现在山区的隐翅虫，最近也出现在海拔较高的部落，就有居民试图打死，造成皮肤起水泡、红肿。德鲁古化的，还是把它整个是好像是那个西米的，西米的那个变色的西米，咬有毒的，它咬到就是会全身都会发红嘛，啊，会发红。会痒，这样好像比较不是那种痒啊，就是痒会痛那种，会刺的那种的。这个是像一种，也是小蚂蚁的那个，比较大一点的。以前的老人家，如果被红蚂蚁咬，会拿蚂蚁来看，他们用草了那一些，不拉咬有没有？不拉咬。以毒攻毒。每年的七到八月就是隐翅虫出没的高峰期，具有趋光性，还会钻纱窗进到屋内。主任表示，过去如果被咬，就会用就地取材山中的药草来涂抹，就能舒缓症状，但还是需要就医。医师也强调，如果发现隐翅虫，赶走就可以，不要随意拍打。但真的不小心被咬到，就得用清水来清洗伤口就医，不要乱涂抹药。如果到田间或树林，也尽量要穿着长袖长裤。记者综合报道。